收线钮不收线，我们下面开始如何维修，请看视频。首先看一下这个收线钮，在这个位置它是无法弹起的，必须装在这边。这边的话就可以。然后再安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的时候注意这个不要变形。导电胶对准。合上螺丝，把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。收线钮现在就正常了，这按钮一定要装好就可以了。